学校营养午餐对学生来讲是真重要。立法院今仔嘛审查学校供餐法的草案，有立委是提出无同款的建议哦。伊嘛希望讲教育部会当互学生的中昼顿食甲健康、营养佮公平。教育部嘛表示讲，佮加各县市政府讨论，继续来拍拼。学生准备要食到，这是学生伫咧学校食的营养午餐。有立法委员针对立法院办事审查的学校供餐法草案提出建议。国民党立委罗定伟是表示，有真侪学生反映讲无好食，也若针对食品安全的问题，嘛有标准无一致的状况。希望教育部提出相关原则补充入去草案。希望讲透过咱重视这个法案，开始咧审的时阵，互教育部一寡压力，希望讲伊嘛会当出家己的版本。 咱做伙来讨论。现在民进党立委张雅玲是指出，22个县市营养午餐的补助金额无同，这嘛会致使经费较量的县市中昼顿着通食有机的有诶就无，嘛要透过学餐法来保障各县市伫咧营养午餐补助经费的公平性。 应该唔管你是出生在倒一个县市，应该拢会使得到同款的一款食饭的一个品质啊，吼，啊，佮有应该嘛爱得到同款的一个营养教育甲饮食教育，因为健康拢是同款重要的代志。教育部是回应讲，目前各县市有在使用在地食材含国产猪肉的比例已经有90%外，未来嘛继续含各县市政府讨论，互学生的中昼顿通食甲更较健康。继续来努力，确实地方的一个权责。 财力的不同，许多的共识，这也是我们一路走来。虽然有草案，行政院也收到了教育部提出的一个草案，到现在还是没有放弃跟地方，希望能够更多的一些沟通，能够建立共识。 立法委员强调，通过学餐法的重要性，唔那是要互全台湾的学生囡仔营养午餐通维持品质，嘛希望透过学餐法来保障食品安全，互学生和家长拢通安心。记者陈心栋、王志光台北报道。